5年前的全民大闷锅班底再度齐聚演出舞台剧，独家幕后直击，演员们在后台其实也像家人般一搭一唱，笑声不断。而到开演前1个小时，监制王伟忠还在调整细节，吴怡佩使出撒娇功力，最后成功让大家没有被煽戏。吴怡佩 vs 王伟忠，哎呦哎呦，你看演员，你看，不是，大家来看都说我们那段每个人都很感人。吴怡佩冲进后台，对监制王伟忠使出撒娇功。舞台剧闷锅出任务开演前不到1小时，还在不停调整内容细节。王伟忠真的做节目就要这么杀吴怡佩 vs 九孔，刚刚要删戏啊，然后他就塞红包给导演啊，没有啦，哎呦，一撒娇天下无难事吴怡佩，我当时就想，我主播当得好端端的，我干嘛要从主播来当艺人呢？独白桥段最后顺利演出，卸下模仿角色，用真实面目面对观众。这回也担任制作人的郭子乾，更是真心告白。郭子乾，我个性虽然软软的，但是我也很坚强。说着说着痛哭了起来。在演艺圈30年的载浮载沉，谐星搞笑之余，回归自我。而这场舞台剧还有另一个卖点，单场变换5个角色。纳豆、郭子乾、九孔，今天是我的告别演唱会，你们在这边卖起菜啊？要抓也应该要叫柯文哲来抓吗？柯文哲，放心好了，韩国瑜摇身一变又成了柯文哲。纳豆则是扮演舅舅侯友宜，说话占有一席之地，没想到在台下。纳豆，你37岁啦？对啊，都老啦。哇，你的脸怎么老成这样？你脸最老，你全家都老。打电动很舒服啊，因为你跟他们聊天你会很累，因为他们大家一直讲。开演前没事就打电动舒压，成了前辈们爱开玩笑的对象。洪都拉斯忙化妆，另一旁的唐从圣抓紧时间对脚本。唐从圣帮他解了毒之后，他才能站在公平的起跑点竞争。就这样，然后我就接了对于表演内容，一个比一个还认真。睽违5年，模仿班底再度回归，透过幕后直击，看见不止在台上，台下的他们也如家人般一搭一唱，笑声不断的好默契。